好，接下来做一个东西，我希望在这个屋顶上做一个超级大的风扇，让它转动啊。你会说，那直接在去其他3D Max 或玛雅里面来建一个模，其实很多种情况下，我们可以用现有的这些模型呢来创造，比如说像山，你只需要1、2座这个山可以组合成无数种类型的山，对不对？就让它们互相重叠起来，然后变大变小就好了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用一些现有的方式来做一个大的风扇。好，看一下怎么来呢？创建一个蓝图，因为我们要让它转动，所以呢，我们得使用蓝图。好 ，Actor BP， 我们给它取一个名字叫做这个 Huge Fan 啊，大风扇。可以看一下哪一些素材我们可以用到呢？我们在这个 Learning Kit 里面啊，游戏学习包里面能够找到一些东西。看一下用我们风扇的主体可以用一个这个再看一下这个东西。好，我们用这个东西作为风扇的中间的部分，然后用这一个又作为作为这个风扇的叶片，好不好？如何来快速定位这个东西在哪里？我们可以选择这个物品，然后按 Ctrl 加 B，Ctrl 加 B， 马上就能够知道，它在这个地方。然后我们就可以复制，然后在这个里面来进行粘贴，或者是呢，直接这样拖入进来啊，拖入进来。然后还有刚刚另外一个东西，就是这一个东西，你也可以呢来快速拖入，快速拖入。我们把它稍微变大一点啊，把这个锁起来就可以 ，XYZ 同时变大。这个东西呢，我们复制一份，然后让它旋转一下，然后再复制一份，再让它旋转，再复制一份，再让它旋转一下。好，这样子呢，大致来做一个这样的风扇，如何让它旋转起来？这个时候我们有一个，我们需要将这4个东西啊合并成一体，然后跟着这个轴来转动，对不对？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需要把它放在同一个这个叫做场景组件里面啊，场景组件里面有个办法，我们可以添加一个叫做场景组件，添加这个场景组件，我们给它取个名字，换个名字叫做 Fan。然后呢，把它这4个拖入到里面，这样子我只需要旋转这个 fan， 你看它是不是就转动起来了，对不对？它们4个就同时围绕一个轴点啊，所以我们用场景组件可以将一些东西组合在一起，来形成一个组件啊。好，如何让它转动呢？之前我们已经有了一个技能石上下浮动，我们用了一个叫做时间轴的东西。这里同样的方法啊 ，timeline 时间轴啊，时间轴呢，我们给它加个叫做 rotation 啊，旋转 rotation。好，进入到这个里面，来一个这个浮点型轨道，或者是呢，我们这次来个叫做向量型轨道。向量型轨道呢，它就有3个值，还有 x、y、z 3个值。实际上我们只要用 z 轴，或者是我们现在只要用 x 轴让它旋转就好了，从0到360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我们取个名字叫做 rotation 啊 rotation。我们把 y 轴和 z 轴暂时先隐藏掉啊，隐藏掉不要。x 轴来个0，再来一个。应该是 Y 轴啊，应该是 Y 轴。我们让 Y 轴显示出来 ，Z 轴关闭，添加，好，然后 Y 轴为0的时候呢，它为0度，然后 Y，让它大概3秒钟之后吧，然后转成360度。把缩放一下，
转成360度，然后360度实际上就是0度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们可以使用最后一个关键字，让它循环起来啊，让它循环，然后自动播放，循环，然后全部打开之后保存，回到这个地方，我们就创建了一个能够从0到360啊不断循环的一个值，再让设置用这个值来设置它的什么呢 ？Set rotation。设置场景或者相对旋转都行啊。然后呢，把它展开，把它也展开。我们只需要它的Y 轴啊 Y 轴，或者是呢这个地方，我们也可以只用一个浮点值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用一个浮点值来控制啊。所以这个地方把它重组，直接连就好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丢到场景中来看一下。首先我们先看看它有没有转起来啊？哎，没有转的原因是什么呢？自动播放已经打开了，循环有了。好，我们这样运行来看看它有没有执行。如果有执行呢，它这个地方会有一个，看到有个这个东西。好，没有执行，我们再找一下原因。原因就是这个啊，我刚刚直接拖过来的时候 ，X 轴的这种旋转，这个转换是错误的啊，这个转换错误的，我们还是呢，把它转换成什么呢？叫做 rotation， 换一个叫做什么呢？叫做 make roll， 创造一个旋转体啊，创造一个旋转体。然后把它给连起来，展开以后连起来，然后给它。好，我们再来编译保存来看一下。好，现在这一个已经在动了啊，调整一下方向，调整一下，我们让它在顶上转，把这个角度打开的，还可以呢，我们把它变得更大一点啊，在这个上面来吹这个房子，好，有超级大的风扇，就这样完成了。